全世界现存的鸟类一共有1万多种，它们体型各异，生活习性也千差万别。和人类的世界一样，鸟类的大家庭里，多数成员也都寂寂无名，只有少部分的幸运儿披着明星的外套。他们可能靠的是漂亮的外表，又或者因为濒临灭绝而偶然成名。但还有一种可能，就是无意中掌握了某项特殊的技能，譬如卖萌。在厄瓜多尔的科隆群岛，生活着一位表演系的明星——蓝脚尖鸟。他原本长得就呆头呆脑，老天又特别的眷顾他，给配了一双亮瞎眼的蓝色脚蹼。这样一来，成名的前提条件算是具备了。可光凭一副充满喜感的造型，如何能在演艺界成为明星呢？蓝脚尖鸟找到了一条专属的成名之路，那就是求偶表演。在繁殖期间，雄性蓝脚尖鸟为了吸引到异性，会极其卖力地去展示自己的蓝色脚蹼。这是一种示爱方式，也是一种炫耀自己身体的浮夸表演。在整个求偶过程中，雄性蓝脚尖鸟都在不停地散步、摆阔，弓着背，抬着脚，一次又一次。终于，雌性蓝脚尖鸟被深深地感动了，4只脚蹼紧紧地靠在了一起，一场滑稽戏一样的表演也在另一场战斗打响前圆满结束。只是，雄性蓝脚尖鸟的表演并未就此结束。由于没有孵卵斑，未来的孵蛋过程中，雄鸟及雌鸟都需要频繁地用到蓝色脚蹼，它们将共同上演一场45天的亲情表演。